熙回应吃鱼有刺疑云，粉丝误解太深。丁禹兮的怕鱼刺真没有恶意，虞书欣豪掷46万支持丁禹兮，误解深重，粉丝纷纷起波澜。丁禹兮那句我很怕鱼有刺原本只是一个非常普通的回答，却在一夜之间引发了轩然大波，尤其是在粉丝之间的情感漩涡中，迅速演变成了一个看似充满暗示和隐喻的争议话题。在社交媒体的推动下，这句简单的言论被赋予了各种各样的解读，几乎每个细节都被放大、解析，最终变成了粉丝对偶像关系的深度审视和揣测。首先，粉丝的反应并不是毫无根据的。在娱乐圈中，艺人之间的互动往往被赋予超乎寻常的关注，尤其是像丁禹兮和虞书欣这样有着紧密合作关系的演员，他们的每一个举动都被粉丝们细心捕捉，并赋予多重解读的可能性。粉丝们的情感投入本身就是深厚的，而当他们在偶像的一句话中看到了可能的裂痕时，那种情感的震动与失落是可以理解的。然而，问题的核心在于，过度解读往往会让一切变得复杂且偏离实际。丁禹兮的怕鱼刺显然并无恶意，而这句简单的话语实际上也只是揭示了他个人的饮食偏好和过去的生活经历，但粉丝的过度反应却让这一切显得充满了隐秘的意图。仔细想来，粉丝对偶像的期待与忠诚让他们过度保护偶像的形象，而这种保护往往不是建设性的，反而可能伤害到偶像之间真实的关系和友谊。每个偶像背后都有他们的故事和生活，而粉丝们有时会因过度迷恋而失去理智，盲目地将偶像的言行做无形的放大，造成不必要的矛盾和误解。丁禹兮和虞书欣的这段风波，恰恰是社交媒体时代粉丝文化和偶像文化交织后的一个典型案例。作为粉丝，我们需要学会辨别和放下，不是每一句话都需要在情感上进行深度揣测，不是每一个小小的举动都需要演绎成一场悲剧。丁禹兮的解释没有恶意，只是个人偏好。当丁禹兮站出来澄清我很怕鱼有刺这一言论时，许多人或许在当时并未完全理解他的立场。这句话的本意其实只是丁禹兮用自己独特的方式表达了个人的饮食习惯。丁禹兮从小因鱼刺卡喉的经历，让他对吃有刺的鱼产生了自然的排斥感，这是非常平常的一种反应。更重要的是，丁禹兮并没有任何恶意，也没有针对任何人做出攻击或者评论。事实上，他在节目中甚至已经公开过这个小故事，告诉观众自己为什么害怕鱼刺。然而，粉丝的反应却显得极为激烈，尤其是虞书欣的粉丝。他们认为这句话似乎带有某种暗讽的成分，仿佛是丁禹兮在用鱼刺来形容与虞书欣的关系，暗示两人之间的关系已经破裂。可以理解的是，当自己喜爱的偶像面临如此微妙的情感局势时，粉丝自然会站在自己的立场上，对偶像进行强烈的捍卫，但这种捍卫并不是理智的。有时，过于情感化的反应反而会误伤偶像，让他们感受到不必要的压力。这也让人不禁思考，作为公众人物，丁禹兮面对这些误解的回应非常冷静和成熟。他并没有过度解释，而是简单地将事情真相公之于众。诚然，作为公众人物，丁禹兮每一次言行都可能被无限放大和解读，但是他依旧坚持做自己，勇敢地站出来面对粉丝的误解，既没有过度反应，也没有回避责任，这一点值得每一个粉丝尊重。与此同时，丁禹兮的回应也给我们带来了一种思考，作为粉丝，我们应该如何看待偶像的私人生活和个人习惯？偶像不是完美的，他们也有自己的生活，也会有像普通人一样的喜好与偏好。丁禹兮的这次风波，让我们看到了偶像在面对粉丝过度关注时的无奈与困扰。作为粉丝，应该更多地理解偶像的人性和真实，而不是仅仅停留在自己理想化的偶像形象中。丁禹兮在这件事中展现出来的成熟与理智，也给我们带来了很多反思。或许，作为粉丝，我们应该在热爱偶像的同时，给予他们更多的空间与理解，而不是无端地加深他们的负担。在这个信息化、社交媒体化的时代，
我们每个人都应该学会在纷扰的世界中保持一份冷静，让偶像的言行回归本质，而非被无形的压力所左右。虞书欣豪掷46万支持丁禹兮，打破误解，重申友谊。虞书欣的这一举动无疑是为了回应粉丝之间的误解和争议，也是一种坚定的支持与关怀。虽然很多粉丝对丁禹兮的言论产生了过激反应，但虞书欣却用自己的方式温暖了整个局面。他花费13.3万人民币购买1210本 L'Officiel 杂志的举动，不仅仅是物质上的支持，更是一种情感上的表达。数字1210的选择，无论如何解读，它都意味着虞书欣在这场风波中做出了明确的立场。他选择站在朋友的一边，重申了他对丁禹兮的支持，并且用行动让所有人明白，他们之间的友谊并没有因为任何外界的言论而受到影响。虞书欣作为公众人物，知道自己每一个举动都可能成为媒体的焦点，尤其是在当前社交媒体信息传播极其迅速的时代。这时，他的决定无疑是经过深思熟虑的，不仅仅是为了回应粉丝的疑虑，更是想要在公众面前展示他的成熟与理性。他的这一举动也证明了，真正的友情并不是建立在粉丝的支持和偶像的商业价值上，而是建立在相互理解、尊重与支持的基础上。作为一位艺人，虞书欣能够如此坚定地支持丁禹兮，并且不顾任何外界的压力，选择站出来回应错误的解读，展现了他的勇气和责任感。同时，虞书欣通过这一举动也向粉丝们传达了一个重要的信号：理智的粉丝文化不仅是对偶像的支持，更是对偶像间真实友谊的尊重。在这个充满舆论和情感的环境中，粉丝们需要学会从偶像的行为中读懂彼此的心意，而不是将每一件事都放大解读，制造无谓的矛盾和误会。虞书欣用他的行为告诉我们，偶像之间的友谊与互助远比粉丝之间的争斗更加重要。他的这一举动不仅让丁禹兮感到温暖，也让更多理智的粉丝重新认识到，偶像的感情和互动才是粉丝支持的真正意义所在。真假谣言，粉丝争斗背后的理智声音。粉丝之间的争斗看似是一场关于偶像的战斗，但实际上它往往隐藏着更多情感的投射和对偶像情感的过度依赖。在这场因丁禹兮一句“我很怕鱼有刺”而引发的风波中，粉丝们对这句话的解读虽然带有情感的过激反应，但也反映出一种对偶像情感的渴望与期待。许多粉丝希望从偶像的一言一行中找到自己心中的确认，认为偶像与自己有着某种无法言喻的联系。因此，当丁禹兮的言论与他们的预期不符时，这种不安感便迅速转化为对偶像的质疑和责难。然而，理智的粉丝在这种情境下的声音尤为珍贵。他们清楚地知道，偶像和粉丝之间并没有必要过度解读任何细节，因为每一位艺人都有属于自己的私人生活和独立的个人世界。丁禹兮并非通过每一段言论来回应粉丝的期待，他的话语应该更多地被理解为一个普通人的生活态度，而非刻意的暗示或挑衅。粉丝们的过度解读往往来源于对偶像的过度关注和情感依赖，而这种依赖最终可能演变成对偶像个性和意图的误解。同时，理智的粉丝也意识到，艺人的言行和行为并非总是符合某一群体的期望。每一位公众人物都拥有自己的私人生活和情感空间，他们并不需要为了迎合某部分粉丝的想法而改变自己。在这种情况下，理智的粉丝往往能够站出来提醒其他粉丝，真正值得关注的并不是偶像之间的所谓暗示或矛盾，而是他们在面对公众时展现出的真实与勇气。理智粉丝的声音不仅帮助澄清了误解，也为两位艺人之间的友谊提供了保护。在娱乐圈，艺人之间的竞争和合作往往被外界过度解读，而这种过度解读不仅影响了他们的公众形象，也干扰了他们个人的情感世界。粉丝们的理性支持能够帮助偶像摆脱无谓的压力，重新聚焦于他们的作品和情感。对于两位艺人来说，支持彼此的友谊不仅仅是因为合作关系，更因为他们理解并尊重对方作为个体的存在。
只有理智的粉丝文化能够为这种纯粹的友谊提供支持，而不是让它在无谓的争斗中破裂。通过这场风波，粉丝们或许应该反思，真正的爱和支持不是通过争斗和误解来表达，而是通过理解和尊重对方的选择与情感来体现的。理解与支持，友谊才是最珍贵的。在这场因一句话引发的风波中，真正值得我们关注的不是纷争与误解，而是两位演员之间真挚的友谊和彼此之间的支持。作为粉丝，我们不仅要相信偶像之间的默契与理解，还应该在看到这些正能量举动时，给予更多的宽容和理解。娱乐圈内的友谊和情谊，远比任何一场争斗都要珍贵。希望大家在关注偶像的同时，也能尊重他们的个人空间和决定。粉丝们的支持固然重要，但更重要的是让偶像在一个没有过多压力和误解的环境中，能够保持真实和自然。感谢大家观看，记得点赞、订阅并留言告诉我你们对这件事的看法。你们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